亲爱的乡亲们，我是小鹏，热烈欢迎各位有才艺的乡亲们半小时后到呼风柳和我一起。千里的水，蓝云的天，欢迎来到黄山县，有空特地转一遍，幸福这事在眼前。真的河面是个好，大大的河头真不饶，树荫底下来个草，水灵的金白里要不要，要钱的好。您送出几碗给自己放个假，眼睛耳朵心灵舒适顶呱呱，外面的世界爱咋咋，青山绿水和笑脸就是回答，欢迎你啊。短视频放大招，美美的日子真是好，村里有了新面貌，我的家乡我骄傲。